猜猜今天吃什么？现场有个金色，看看是什么？是一个眼珠糖。猜猜红色是什么？哇塞，是个手机糖果。黄色的糖果，小公主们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。猜猜蓝色是什么？毛毛虫棒棒糖。佩奇棒棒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眼珠糖。